祝福丁兄云南的机长听说着生意官必先受气红魂尽在王家族背后付出两年的瘟疫万要将阴谋作布唯有先奉好修魂以国家为本位所苦为罪可能行如何以生意官得一位手下红军以及几位机密的神王之事来看为作为可能性离合机密在其我与素环境相处的这段时间以来他虽总有秘密但担托充满大智慧我相信他之所言是真正为杀入最大的未来着想令得太宫如此赞许不见素环境之不欢但生意惯常模糊之事还是高世间灵魂之境我不能轻率就让我再行试探吧万载已经的贵人素环境心寒如灾就是一派之辱出来一尊凶风还不想干了欧亚流花好武器素魂金欧亚两药敌李峰受惯你能雕喷蝶药传到武金药馆来告素魂宫来告此地引领多归最多士兵的队中够还是谁为何要救素我是玉溪心玉溪心真有一行的名字但可惜不是贵名那敢问姑娘贵姓大名在这最多是一个机灵的国家在国家如今十分无地位如今无名就不分机灵敲滚者红灵比四合请四目无名可不关姑娘一心本领是何必四合我不能沟通最多传统不杀任何是意不合那救素我又是为何哎呀因为先帝一言有一名自称应该的我来去从解放杀入翠岛长久以来南路不公的入侵点名做翠岛的反动者推翻翠岛政权姑娘蒙言路说我尽吉言素地为翠岛之王带来信息并无其他意思也许是你不够信任我所以对我有所封闭我没怪你但我要带你看看这两国清楚就以吹到路行的秘密请随我来三就吹到一处温密的双水总要挑战路比红秀的最多秘密今日有病的主席下周三等六秋关系秋五寸文曲几乎今有佛书翻至了高中中六十三字文字几乎今有定九万八千七百六十五翻至五定翠屏文屏几乎那经书请我手下创办我不有任务的一杀了杀入吹道路行总有一天吹道的路行必定享有正常的地位在这几天来临之前我要因何时比男人更多的知识你为何要让我知晓这事情我讲过我相信你是应验一言之行的勇者乃杀入吹道反动势力的最大阻力
你不是相信我，又无什么意愿，而是你要试探我是不是的风俗派之人，经信教，今日将这天大的秘密，传现在我眼前，也是这个圈套。你欲利用我这我来借身份，为卢宽解决第一步最牺牲，是吗？真喜极坏时刻，就是真大的残酷。但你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会被人试探出来吗？所以我开始有一个天大的秘密，而这个秘密在你欲牺牲身份来相见时，我便下定决心要告知你。想来，我这一抓来到杀入翠岛，不是时间的停发，而是温室。是时间要让我弥补顶一回遗憾，顶一回遗憾，什么遗憾呢？不瞒阁下，我是一名来自未来的人，此次来到翠岛，对阁下而言是初次相见，但其实这是我第二次前来，从未说清楚。其实我的王本意。只要将生日官交于主公之台兼之初，我定就回来到贵境，经受着对俺的王的承诺，却感觉让杀入翠岛因真相被蒙蔽，日将向灭亡。这一次，我就算回落，也要改变这样的结果。主公之台兼之初，杀入翠岛灭亡。哈，你可知你犯了十条大罪了？说我要见十条的事情要禀告，包括我身为无意识问异性的身份，失去灵魂的真相，相处之别等等，你是要因承诺而砍下数部人头，断送杀入翠岛的未来，就是静心听数部机缘，救孤王。Thank you.